本期讲解一个抖音最新最火的 AI 美女换装跳舞项目，无人直播互动玩法，包含全套的开播教程、软件、视频素材，还有音效。这是礼物互动类玩法，直播间粉丝通过刷礼物可以自动触发换装跳舞，互动性十足，礼物收到手软。抖音最火的这个无人直播玩法，每天录音浪和收图日入4位数多。这是全套资料，支持平台抖音、快手、视频号、B 站等等，设备要求电脑。这是案例图，这是音浪。一场音浪的话能达到1.9万3个小时。如果需要本套课程，这是下载之后整套教程项目包括项目介绍项目实操，大家看无爆的照，讲得非常清楚。项目需要的资料全部都有，软件也包含了透明礼物图也有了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，大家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，然后搜索关键词，比如说是 AI 美女换装，或者是美女换装跳舞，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。